本节目由老中网与牛角融媒体联合赞助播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onia。我今天呢要带大家来吃的呢就是这间川流不息，已经鼎鼎有名，听过这间店了。我是特别就是来吃，而且一定要看到他们的川剧表演，川剧变脸跟功夫茶。那我们就继续吃给大家看。Let's go.、啊 Let's go. 这个是功夫茶，它里面是直接把茶叶直接这样倒出来的。大家刚刚看到那个表演吗？就真的在我旁边，活生生的表演在那边，就有点小怕。嗯，就其实我们平常在家也还蛮喜欢泡茶的，像是大红袍啊，或者是小编很喜欢喝金萱奶香金萱。大红袍是红茶嘛，然后金萱是绿茶，然后这个龙井呢，它也是绿茶一种，茶香不同，但是都喝得出来是。那个茶叶是好茶。好，那再这个是酸梅汤，那颜色非常的深。酸梅汤主要就是乌梅跟那个山楂片嘛，这样味道就还蛮浓的，就是那种传统道地的味道，可能还有加一些冰糖，所以喝起来比较回甘一点。然后再来这一道呢是大脸红烧，大脸就有点像是那种扁担的，以前光绪年间人民背那个像扁担的东西上山的时候，他就会把这个呢放在口袋里面，然后肚子饿的时候拿起来吃。它这种吃起来很像锅贴，只是比较不一样的是它的皮比较厚，就你如果去爬山或者把它放在口袋，然后爬一爬累的时候就拿起来吃。大家知道世界最出名的两只鸭是哪两只吗？第一只呢就是来自迪士尼的唐老鸭，第二只呢就是北京烤鸭。擦因为刚刚师傅有在旁边切嘛，其实它也算是一种表演，我们俗称叫做桌边片鸭秀。我其实在台湾就很喜欢吃北京烤鸭，而且我都把我爸爸取名叫北京爸，因为他很喜欢带我去吃北京烤鸭。哎，很薄哎，你看它其实还蛮多片的，它的皮就是看起来很脆很金黄啊。我最喜欢的就是这个酱，好，我要来沾。好怀念的味道，不过我其实没有吃过加小黄瓜，加小黄瓜有另外一种层次感，然后那个我觉得我的甜面酱加太少，它鸭肉吃起来呢就是软软的，刚刚师傅在切的时候我就有看到那个鸭肉多么的嫩，可是它的皮却这么的脆，有没有？再来呢是这个砂锅酸菜白肉，然后刚刚啊师傅还给了我们这个蘸酱，它是韭菜花跟豆腐乳的蘸酱，上面有了香菇做点缀，这个是猪肉片，我看到类似螺蛳粉的东西，还有很多白菜。这个汤啊是会回甘的，然后它的口味比较没有那么重，如果你觉得口味太淡的话，你还可以加这个老板特调的酱汁。嗯，不会说味道太重或怎么样，然后有一点点辣。嗯，好软哦，这真的是可以用吹弹可破来形容，没有夸张，没有夸张。
刚刚你们看到吗？我第一次就是在现实生活中，就是这么近的看到变脸。我记得之前看变脸的时候，都是只有在电视上面才看得到。你来这边吃东西，你就还可以顺便看川剧变脸，真的很棒，真的一定要体验。而且我跟你讲，我刚才是抓不到他的破绽，我就树不见了。而且他刚刚就是变回他本来的脸之后，我本来以为要结束。结果又变回来了，师傅真的辛苦了，就是他就是刚刚做功夫茶的那个师傅。好啦，那就是今天的影片，大家有没有觉得有点被惊吓到呢？这一间呢，就是因为它的地理位置非常好，金门大桥、九曲花街、渔人码头都在这附近，然后金门大桥开车过来才10分钟左右而已，所以是一定来这边要必吃。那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，记得在地购买，在下面地购买，拜拜。